我哋住咗大約年半到啦，咁發現到廁所就漏水啦，咁漏到出廳啦，咁其實我哋都唔知點樣做好，咁但係我哋屋企人商量咗之後，咁冇啦，要即係一定要再裝修啦，咁今次就揾咗設計情報中心幫手啦，咁最終都可以揾到個源頭，跟住再好整翻呢個情況呢個項目啦，咁令到我哋漏水嘅情況已經係解決曬啦。教主，你喺度嘅？哎，咁就啱啦，好重啊！你帮我拎紧袋啦。系，所以我你攞住一袋二袋做乜嘢啊？唔系啊，两 Sir 约咗我上去睇波啊。咁你知啦，我又唔系好识足球噶嘛。平时咧睇波嘅时候，成日问啲朋友好烦噶嘛。咁我两 Sir 话上去睇波咯，咁咪唔系买定啲嘢食啊，一边学嘢一边睇咯。我今日叫你嚟两 Sir 呢度睇比赛，唔系咁简单噶，你仲有一个重要嘅任务噶。我知道，上去介绍两 Sir 嘅单位啊嘛。哦，嗱，你上到去咧，你唔好忘记咗，你仲系 DIC 嘅特约主持嘅身份喎。知道啦，教主，够钟啦，快啲上去啦。今日介绍嘅呢个单位系位于长沙湾屋苑，实用面积约381尺，两房两厅嘅间隔，设计主题系型格轻工业风，但系同时做到温馨嘅感觉。等我哋一齐去睇下啦。系咧，两 Sir 啊，听教主讲咧，话今次呢一个单位咧系第二次装修噶咯，而对上一次咧系冇几耐之前嘅事，究竟发生咩事呢？咁我哋住咗大约年半到啦，咁发现到厕所就漏水啦，咁漏到出厅啦，咁其实我哋都唔知点样做好，咁但系我哋屋企人商量咗之后，咁冇啦，要即系一定要再装修啦，咁今次就揾咗设计情报中心帮手啦。我知道咧，装修发生问题咧，真系好头痕嘅。咁等 Sir， 当初你发现到呢个问题嘅时候，你个感觉系点，同埋你点处理啊？其实我哋成家人都好唔开心啦，真系唔知点样解决啦。咁最终都揾到设计情报中心去帮我哋解决呢个问题啦。咁当佢由开始到完工嘅情况，佢都有记录啦，同埋有检测啦。咁最终都可以揾到个源头，跟住再好整翻呢個情況呢個項目啦，咁令到我哋漏水嘅情況已經係解決曬啦。咁其實我哋屋企人都覺得設計情報中心係一個好交代嘅公司啊。為客人提供優質服務咧，係我哋設計情報中心嘅宗旨嚟嘅。咁唔知兩 Sir 當初你點樣接觸我哋設計情報中心嘅咧？咁我當初就係認識咗教主先啦，因為喺足球班裏邊有位小朋友就係教主個仔仔啦。咁當時我哋真係需要裝修啦，咁我就問下教主，你即係問下教主有咩意見俾我哋啦。咁教主就話，你喺 Facebook 同埋你喺個網站度設計情報中心裏面會見到有好多滿意嘅個案啦。咁我哋睇完之後就決定咗揾設計情報中心去幫手啦。裝修涉及唔少風險，如果揾咗間冇良好信譽、冇完善管理文化嘅裝修公司，隨時會有爛尾嘅風險。而且呢啲公司仲可能唔会提供保用服务，即使之后发生问题都要自己俾钱解决。就好似两 Sir 嘅情况咁，发生咗漏水问题，而上一次嘅装修师傅冇提供支援，令到两 Sir 好头痛啊。所以揾一间有信誉同有健全管理文化嘅装修公司好重要噶。我见到单位嘅设计咧系工业风啊，不过咧又俾到种温暖嘅感觉我啊。工業風咧，要做喺住家咧，就係一個技巧同埋有啲難處咯。咁其實工業風咧，名副其實就好硬朗嘅。咁所以咧，我哋要加啲木嘅元素，同埋加啲柔和嘅顏色咧，始終都係屋企嘛，可以帶出一啲温暖同埋温馨嘅感覺噶。唔怪得知咧，呢個工業風營造一種唔同嘅感覺俾我啦。我一入到嚟咧，就被呢個多功能組合櫃咧吸引住啦。佢同我哋平時見開嘅組合櫃咧好唔同啊。兩 Sir 啊，呢個係咪你嘅要求嚟噶？是啊，因为我们有佛像摆啦，咁所以教主就帮我们安排了这个间隔啦，等我们可以放咗啲佛像喺度啦。呢、这个设计咧真系啱晒两 Sir 你嘅要求啊，所以话咧订做家私真系可以满足唔同客户嘅需要。订做咧就可以人性化咯，唔止可以摆佛像啊，呢度仲可以摆张活动嘅台添。隐藏台我见得多啦，活动台用起嚟会唔会唔方便噶？加一个辘佢就好方便噶啦，呢个辘可以拉出嚟嘅时间咧，我哋好容易放喺厅嘅唔同位置，放翻入去咧又成为咗呢个组合柜嘅一部分。
咁方便就好啦。咁陣間可以咧擺啲零食啦，嘢飲。而組合櫃的另一邊就做了上櫃下凳的設計，而中間位置就做了一塊鏡，方便户主在出門之前在換鞋和整理一下。這個單位用了型格來做主題，加了不少工業風的元素在這裡，例如水泥牆，還有一些金屬的元素，不過又好像沒什麼工業風帶來的一些壓迫感。這個單位想有些柔和的感覺，但這幅主牆裡面的水泥牆就剛剛背道而馳，所以我們加了一些平衡元素，用了木地板中和了冰冷感，而且在減低壓迫感方面我就教主減低壓迫感方面，我知道因為工業風很容易被人感覺到比較逼傑，而且客廳的面積不算太大，所以就做了個掛牆電視，沒有做到電視櫃，下面做了個下櫃就可以大大減低這個工業風帶來的壓迫感。而這個下櫃不單止是給戶主放雜物的，還可以拉出來當做茶機，一物兩用。這幅水泥牆呢其實一點都不簡單的，其實它配合了設計的風格之外呢，它還修飾了主人房這道門和路軌的，這樣可以令到這個客廳裡面更加舒適和柔和咯。教主果然是教主，夠曬細心啊！唔單止照顧到咧户主嘅日常需要，仲要加埋呢個設計添。客廳嘅一個小角落就做咗書台，上面就做咗黑玻璃設計嘅書櫃，配合燈槽，方便户主嘅仔仔温書同做功課，而户主太太就可以喺旁邊做指導啦。啊，教主啊，你喺度休息一下先，我去介紹埋廚房。哇！這個廚房真的可以體驗到什麼叫麻雀雖小五臟俱全，絕對是一個喜歡煮食喜歡下廚的人的天堂。廚房以深灰色和白色配搭不鏽鋼的設計，充滿時尚感。而這組大型曲尺廚櫃不單止擺到大型的家庭電器，收納多多廚具也沒問題了。是啊，我太太都很滿意這個廚房設計，因為空間大了，廚具可以整整齊齊地放在這裡，令到他煮東西可以得心應手一點又快一點。楊Sir， 這餐具放在哪裡？在這裡，但是你愛來做什麼？稍後我們看球嘛，我打算準備一些東西先。那等我幫你吧，你現在先去介紹浴室先，那裡是我和我太太最滿意的地方來的。有得，那麻煩你吧。嚟到洗手间，呢幅由马赛克砖砌成嘅特色墙咧就够晒特别啦。虽然洗手间咧系沿用翻简约型格风嚟做主题啊，但系呢个特色墙啦，同埋洗手间嘅设计咧，一啲违和感都冇，但系仲多咗个异国风情嘅感觉添。教主特登拣咗唔同色通嘅特色砖咧去做呢个特色墙，所以咧更加突出啦。而洗手间嘅浴屏用咗黑框配玻璃嘅设计，配合型格嘅设计风格。因为户主希望提升洗手间的储物量，但是同时又想企缸的位置可以大一点，所以教主就改动了浴室柜的方向，在不影响浴室柜的储物量情况下，一次过满足了户主所有的要求。咦，梁 Sir， 我知道为什么浴室是你最满意的地方了，那个马赛克特色墙真的很漂亮很特别。这个要多谢教主了，是教主建议我们的，那令到浴室就没那么单调，那我和家人都很喜欢啊。咦，时间差不多了，我找教主准备一下先。教主，比赛就开始了，快点准备一下先。咪住先，其实这间屋呢就两间房呢都很有特色的，那就是仔仔房和主人房咯，我们介绍埋先。哦，好，那我们分头行事啦，你介绍仔仔房，我介绍主人房。今次的设计呢，在仔仔房这里呢就是遮住了客厅的大窗的，咁所以咧，我喺度咧加咗黑框玻璃门，咁咧就可以令到室外嘅阳光横切到入客厅中间，增加个采光度啦。仔仔房咧延续咗客饭厅嘅设计风格，亦做咗地台同埋到顶嘅衣柜连书台，型格同实用同时兼备。
主人房的趟门用了磨砂玻璃设计，保持私隐度。一入到嚟就见到房间主题有别于客饭厅的灰色色调，因为户主太太怕黑，所以主人房的墙身就用了粉红色，令到整间房就可以光猛啲啦。另外，主人房做了大面积地台和到顶大衣柜，大大增加了主人房的储物量。我之前都介绍过一些工业风的家居设计，不过工业风可能有个问题，比较容易带到一种冰冷又或者是一些粗犷的感觉。如果摆在屋企的话，好像少了一些温馨感。但是今天看完这个单位，原来工业风和这个温馨感是可以一起并存的，所以我觉得接下来工业风的家居设计可能是一个新时尚。不知道再次装修之后，这个设计和家私配搭方面会不满足到梁 Sir 你的日常需要呢？整个设计上都满足到我们日常的需要，例如在个主人房里面有个大衣柜，还有一个很大的地台，令到我们收纳空间多了，还有些衣物所有东西都可以分类。看完整个单位之后，发觉单位的设计融合了这个传统工业风和新元素的效果。梁 Sir 不知道你满不满意呢？同埋如果有机会，会不会推荐设计情报中心给你的亲戚朋友呢？整个设计我们非常满意，又会在我们要求里面就是营中带油。整个过程里面，我觉得设计情报中心的团队很有团队精神，好像一队足球队一样。教主就是一个主教练，要安排所有战术教案所有东西。在個過程裏面有這樣的管理的文化我很欣賞，我們家人很欣賞，所以如果親朋戚友有需要裝修的時候，我一定會推薦設計情報中心。其實呢，這個團隊的力量是最大的力量，這個呢就歷久常新的了。我們呢自己高級的或者高層可以做得好是應該的，好像梁 Sir 你實識的，但是怎樣去 motivate 一些下屬或者團隊呢是一個最重要的。咁以我哋公司嚟講咧，我哋覺得咧係一個基礎啦，同埋佢哋嘅文化啦，尤其是喺文化方面，如果我哋做得好咧，就係我哋公司嘅核心價值嚟噶啦。教主啊，嗱單位啊介紹完啦，訪問我哋就做完啦喎，我應該準備睇波噶咯喎。哦，你見你今日咧介紹得咁落力，我都買咗啲嘢上嚟噶，大家一齊食啦。多謝教主。其實工業風流行了一段時間㗎啦，不過工業風呢個設計咧都係歷久常新嘅，因為咧呢個風格咧就可以俾人到好有個性啦，同埋好有性格嘅。咁但係咧喺家居裏邊咧，我哋要適合埋其他家庭嘅成員咧，我哋要留意一下用料、物料同埋燈光，咁就可以令到一個平衡嘅元素，做到一個好柔和，但係又喺工業風嘅設計啦。想知道我哋嘅工程限額滿咗未？咁就要睇下设计情报中心嘅 DIC 开单及工程统计图表啦。设计情报中心拥有自家设计师同埋装修团队，并唔系平台式经营，务求以准时同埋高质素嘅服务，令客人对我哋有更大嘅信心。设计情报中心为客户着紧每一个步骤，确保工程质量。每一个部门进行嘅每一个步骤，都必须遵从我哋嘅公司管理文化，以及严格按照国际标准 ISO 嘅指引。由于设计需时，为咗确保工程嘅质素唔受影响。所以设计情报中心不会揽接工程，因此设有接单量的上限。每一位来到门市和设计师会面的客人，都可以由 DIC 开单及工程统计图表当中看到工程的统计图表和分布地图。客户可以了解到设计情报中心现在有多少单负责的工程，所有的资料都是实时更新，显示现有工程和上限的比例。只要一达到工程上限，设计情报中心就不会再接受新的工程，确保我哋嘅团队能够以最高嘅水准去做好每一单工作。正正系因为我哋有咁高水准嘅管理，以及坚拒揽接工程嘅服务精神，所以我哋先可以成为众多客户喜爱嘅室内设计同埋装修一条龙服务公司。如果想了解更多，欢迎浏览 DIC 的网站。网站上面除了有近千个真实客户满意个案，以及近2000个有价目的参考个案不断持续更新之外，还有大量真实设计及 3D 效果图，而每个个案在网页底部都有单位价目参考。 DIC 的每项工程步骤都必须严格遵循三大国际 ISO 指引，当中包括质量管理体系、环境管理体系和职业健康及安全管理体系。
设计情报中心是注册小型工程承建商骏智工程有限公司，持牌进行相关的装修和小型工程，而且 DIC 还推出了自家会员计划 D-Points，提供一个全新优惠平台给客人使用，只要登记成为会员，无论日后是自己装修定是推荐亲友选用 DIC， 都可以轻松赚取 D-Points 积分。凡是 DIC 的旧客户成功推荐亲友开单，并且在发票上面注明推荐人的姓名和 D-Points 会员号码，在装修完成后，推荐人最高更可获得双倍 D-Points 积分。就算推荐人未曾惠顾 DIC， 只要成功登记成为 D-Points 会员，而且推荐亲友开单，并且在发票上面注明推荐人的姓名和 D-Points 会员编号，在装修完成之后，推荐人都可以获得 D-Points 积分。客人可以透过 D-Points 里面的积分换领各式各样的礼品和服务。现在就即刻成为我们 D-Points 会员，一起赚取无限奖赏。